学先来学习学讲哦。105页善知识。讲台语，我袂记诶。讲台语。之前讲几啊台语？容易。容易啊，拢会使，拢会使，拢会使。一般人才讲台语啊。是啊，好，可以。善知识，我与人和上处一文，言下辩悟，顿见真如本性哦。这个是属于之前他提到说他在弘忍大师那边得到的情形三经受法，他诵《金刚经》，应无所住而生其心一闻此言呢，他的听到这句话之后就顿入了顿见真如本性。顿见真如本性，就是那5句嘛，何其自信，本自具足，这样那5句，就是所谓的他六祖所谓五祖传给六祖的所谓的顿教、顿悟的法门。下一页106页是以将此教法流行，令学道者顿悟菩提，各自观心自见本性。就是要把这个顿教的法门、顿悟的法门呢，能够广泛传布就对了。好，然后呢，令有志学道的人修道的人能够得到这种无上的法门，顿入菩提各自观心。顿悟菩提就是知道你自己自信自信本自具足啦，不用自己关心自己关心就能够自见本性，等于是说呢，像我们求道一样我们得到了明师一指之后呢老师传给我们那个三宝心法，知道玄关指出我们的本性在哪里。这时候呢，就是要靠我们自己自修才能够呢把自己的本性显露出来。若不自悟须觅大善知识，解最上圣法者，直是正路在我们大道还没普传之前都是要靠自己。以前的修道人都是要靠自己自己去千里访名师万里求口诀，这样需要找大善知识来解最上圣法，直是正路那佛经来讲就是《妙法莲华经》，当初佛要直是正路，可是呢有一大堆弟子呢产生怀疑，没有办法产生那种正信，然后来退席。这个就是之前所谓的邪迷障众是善知识有大因缘，所谓化导令得见性，一切善法因善知识能发起悟所以呢，我们真的是非常的有幸能够遇到这种三期普渡、大开普渡大道普传，这样能够得到善知识的令导令得见性，就是我们师尊师母，然后呢我们典凡师给我们让我们得到这种光明大道，一切的善法呢，就是因为这个善知识才能够发起所以呢，这个善知识就是我们的引导师，还有我们的典凡师这样子。三世诸佛12部经在人性中本自具有，不能自悟，需求善知识指示方见等于是说，三世诸佛12部经来讲，其实呢，在我们人性之中本来就具有六祖之前也有讲过何其自信，本自具足何其自信，人生万法12部经
其实就是我们自信中本质具有的东西。我们不能自悟，原因就是没有得到善知识来指示，就是没有得到明师一指求道。如果能够得到的话，明师一指求道的话，我们真修实练十条大愿里面有讲的实心修炼，实心修炼，相信能够自见本性这样。若自悟者不假外求，若一向直为那须他善知识望得解脱者，无有是处。何以故？自心内有知识之自悟如果说呢，你能够自悟的人是不用向外去求的，这是指像六祖那种上根器的人。如果说若一向直就是说你一直执着说一定要去外面求得什么很善知识啊，令得到一种很殊胜的法门，然后才能解脱。你一直有那种一种念的话这样都不是正确的，这样都不是正确的。因为呢，自心内有知识自悟我们的自心呢，其实就是有一个，就是讲白语，就是我们本身有自信佛，我们的自信就是佛不需要再去向外去求佛。若起邪迷，妄念颠倒，外善知识虽有教授，就不可得意思就是说，我们的如果有邪迷颠倒、妄念这些虽然外面有大善知识跟你教授了，就不可得。意思就是说，虽然呢我们有幸得到这个光明大道，可是呢你不懂得再去精进、再去修的话，有得等于是说不能说没得，就是说得到的利益很少很少了。若起正真般若观照，一刹那间万念俱灭。若是自信，一悟即至佛地就是说，我们如果说能够起这种正真真正的般若观照的话，一刹那间万念俱灭。所谓一真一切真一真一切真。若是自信，一悟即至佛地如果呢你明心见性者呢，一名今生名世世名今生名世世名。后学先学习到这边，谢谢大家。